来，收到粉丝间的机器，拆开见惊喜，幸福来的太突然了。哎呦我去！你这记的啥？就是个壳子，我还以为里面有啥东西呢。啥款式啊？20年的一个镀银的糖草。哦，不举的问题啊，是一个不举的问题。火花还行。不举，整机检修，能抛就抛一下。这个银稍微有点漏铜了，没必要抛这样的。这表面还可以。啊，间隙也还好。啊，左右1毫米左右。这间隙的话就是很正常的。啥时候的？20年的还是新的，没咋用。OK， 3号脚稍微收一下。现在左右不甩了，但是前后稍微有点间隙，24脚内也是稍微有点拉伸，所以这样的话还得敲一下。对，小这考虑了很久了都。OK。对，挠里痒痒去了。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正好提前休息一下。好，现在又能让它能弹到梆梆响，让它硬起来。这棉线太短了，换掉。给大哥换掉。退火的火轮留几个？干嘛呢？你要退火的干啥？这一大堆。我这丢了一大堆，因为每次都直接丢到这个里面去了，在墙角这里垃圾堆里面都没打扫过，里面都没打扫过，丢了好多里面，因为换打火轮的太多了。不要着急，后面的都会慢慢的修到的。你们这着急也没办法呀，因为现在只有小智一个人了。你别说。坐到这个位置呢，上来之后感觉有点孤独寂寞的感觉。确实，这个位置还不是一般人能坐的。这棉花它感觉有点多了。对，高处不胜寒。买的有火石棉线没发货，没发货的话，你直接进去找客服，联系客服，找客服就可以。
OK，祝大哥用机愉快，出货。